天都已经黑了，却有好几个民进党立委在立法院议场门口坐在躺椅上，还要随时驱赶蚊子。这么困难，原来是为周五要让行政院长苏贞昌上台报告提前备战。下午4:45就开始排队，然后礼拜五早上7点的院会，所以等下过两个晚上。那是不是看国民党看这个状况，那他们党团也愿意说就知难而退，排队输人，那就干脆在那个质询上面见真章。哦，那希望不要肢体冲。民进党不排除来硬的，实在是因为国民党背阁太久，从9月22日到这周二，足足霸占一场12次。不让国民党闹下去，民进党发动突袭，提早2天来议场门口，准备周五门一开就先守住主席台、发言台，还有官员座位，确保苏贞昌能顺利上台施政报告。在野党不可以懒惰，所以真的要霸占哈。一除了正当性要足之外，你也早一点来嘛。那我们今天是临时通知，然后我赶快从外面爬回来。同一时间，国民党主席江启臣跟立委正在参叙，听到消息简直气坏。不要浪费时间在那边排队了，撤回行政命令就好了。谅解在野党的悲歌，但是我们毕竟国家还是要运转嘛。他们超出了合理范围之内，我们当然有些反制动作。不让议事再空转，绿营立委4个小时轮一班，会在议场门口守2天，也希望国民党顺着台阶下停止悲歌，否则难以下台的会是蓝营自己。三立新闻刘家伟、周宁台报道。